白 T 配上牛仔裤，舒淇素颜，戴着眼镜，在捷克街头哼歌跳舞。舒淇跳得起劲，舞步技超熟，没有音乐还自己哼歌伴奏。不过跳了老半天，你听得出来女神是在跳哪一首吗？是 Big Bang 成员 GD 跟太阳的歌曲 Good Boy， 粉丝们纷纷猜测会不会女神也是 Big Bang 的粉丝。不过舒淇曾经公开说过的偶像是她，风趣、幽默、有才华，仲有咧，得意、高攀不起，再讲落去。之前合作拍片，舒淇不止称赞星爷是偶像，还是最佳男友人选，让周星驰一脸害羞。不过这回舒淇出其不意，随性来一段舞蹈，还会哼 Big Bang 的歌曲，粉丝热烈讨论，女神的偶像是不是已经换人了？记者机关宏罗一景台北报道。